消息：台中一名30岁的周姓男子是无照开车上路，而且呢还在高速公路上飙车，是被罚了12000块钱。加上他又闯红灯，没有系安全带，5、6年来呢是总共欠下了27万元，都一直赖皮不缴，直到最近呢台中分署是查扣他名下的300多万的车子，他才全数把欠款缴清。